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5月21号。这一期啊，咱们聊一聊董大姐。最近啊，这个董小姐这个事情啊，还没完全退下去啊，董大姐又浮出水面。五一期间啊，这董小姐4+4、中日友好医院、协和医学院啊等等，一波未平啊，一波又起。当时我做节目就说了啊，几个姓董的女性啊，搅动互联网啊。有一年这个成都是吧，是春熙路还是什么地方？一帮摄影师在街拍的时候，也拍到了一个董小姐。那是中石油的董小姐，这个是协和医学院的董小姐。今天要说的是格力的董大姐。这个董大姐有什么好说的呢？董大姐是网络红人啊，网友都很熟悉，经常就是偶尔也会上热搜。红星新闻啊，还有很多媒体报道啊，说格力确认董明珠、孟羽童将合体直播。这个董大姐啊和孟羽童两人合体，这个也让网友啊惊掉了下巴。这个孟羽童是谁呢？大家也知道，2年前啊，非常火，好像是浙江大学吧，他是通过选秀啊被董明珠给选上的，然后一毕业就去了格力，在总裁办当秘书，好像就是格力董事长董明珠的秘书。后来啊，因为双方啊闹得不愉快，两个人掰了。我记得当时咱们也做过节目啊，然后这个格力的董事长在节目里面啊，还在记者镜头前还批评过这个，或者不点名的批评啊孟羽童。结果过了2年啊，这两人又要合体直播，你说这是唱的哪一出呢？就在2年前啊，这个董明珠在格力电器2023届大学生入职仪式中再提及孟羽童。董明珠称，当时在实习生节目中是看中孟羽童勤奋，选来做秘书，可在工作中不尽人意，且只想着用格力平台自己当网红，在公司中产生了不好的影响。他在会议中还称，只想着挣更多的钱，跟行尸走肉没有差别。钱不应该是大学生的梦想，钱是奋斗的结果。也就是董大姐说了啊，我看重是你的这个勤奋，结果你只想着用格力的平台去当网红。曾经啊，董大姐对这个孟羽童啊，那是斥责批评，但现在又要合作了。而且这个孟羽童啊，在他自己的社交账号也发文说啊，收到来自前老板的微信，图片显示对方为董总，也就是他把那个微信截屏了啊，还说称我带你去吃饭，大概是董大姐要带孟羽童去吃饭。在评论区格力电器账号留言评论啊，就是孟羽童下面格力电器的这个账号评论说欢迎回家吃饭。随后格力电器在社交平台宣布，这个周五欢迎回家吃饭，猜猜董总要跟谁吃饭？配图包含董明珠和另一个人的剪影。网友纷纷表示啊，这唱的是哪一出呢？两个人2年前闹掰了，现在又亲切的称为董总、前老板，这真是验证了啊那句话，以前陪我看月亮的时候叫人家小甜甜，现在新人胜旧人呐，叫人家牛夫人。现在反过来了啊，以前闹翻脸的时候叫牛夫人，现在和好如初啊，又开始叫小甜甜了。当然了，很多网友一针见血的指出啊，这一切都是为了流量，都是为了直播带货啊。这么说一点都没错啊。几年前啊，这个格力的董事长董明珠参加选秀节目，本身也是为了流量，为了宣传格力，为了格力这个品牌。选中孟羽童去当秘书也是为了流量，对吧？孟羽童去当秘书开始搞直播也是为了增加人气。只不过啊，在格力电器那种传统行业突然要向这个自媒体，对吧？互联网行业转型的时候，有种种的不适应。孟羽童啊，在那儿搞直播带货做宣传，跟这个董明珠互动，那势必会遭到原有的人的啊各种不适应，这很正常啊，这叫阵痛，改革的阵痛啊。当然也有孟羽童本人，对吧？年轻人嘛，想法越来越多。那么董明珠恐怕认为这个就是与他的初衷啊渐行渐远，所以两个人就闹掰。我相信啊，他们闹掰不是为了炒作，说为了2年以后啊咱们合体直播带货，我觉得这个不应该。但是2年以后啊，他们俩人真的又合体直播，那这个还是为了流量。首先从那个孟羽童来说啊，他这2年已经销声匿迹啊，就是从大众的眼中已经退出了，没有以前的光环。也就是他或许他说他不做自媒体，对吧？不做直播带货，他已经重心向别的方面转移了。或许他转型啊，也没有达到他自己的预期，他的目标。毕竟啊，青春呢，稍纵即逝啊，一个人大好年华也就那么几年，尤其是做直播带货这种啊，那这个时候董总对吧，向他伸出
出橄榄枝，他借助格力这个平台，他可以东山再起。这个对一个做自媒体啊、做直播带货的人来说啊，这个尤其重要，因为格力有流量啊，对他来说啊，所以这个董大姐啊，给他发个微信，邀请他吃饭，哎，他马上欣然答应，并且啊放风要直播带货。所以这个对孟羽童来说没什么纠结的，没什么面子不面子，连穷都不怕，何况是董大姐啊主动的抛出橄榄枝。对孟羽童来说啊，没有什么好失去的。所以我们主要说一说这个董大姐。网友说的对啊，一切都是流量惹的祸，没有办法，现在流量是越来越贵啊，流量越来越稀缺。背景是什么？大的背景是房地产不行，导致家电行业跟着一起低迷，这个是不争的事实啊。那让格力就会承压。首先啊，格力作为这个电器啊，它有空调，它还有其他的小家电。我们平心而论啊，格力的这个质量还是不错的，也就是跟什么美的啊、海信啊，对吧？这些比都差不多嘛。你不能说它排第一，但是它也不差，哎，所以说这个从它质量来说啊，也就是空调这东西，小家电已经非常成熟了，谁也不能说比谁的技术啊就领先啊，这一个断代性的这个跨越，这很难，所以大家都差不多。加上整个的这个房地产低迷，对吧？家电行业现在也是一天比一天难过，毕竟蛋糕越来越小嘛。但是作为上市公司，它业绩要求还在，它对股价的要求，所以这里面就要说一说这个董大姐啊，她的压力。当然这些都是我啊个人分析啊，供大家参考，我没有数据，只是一种分析啊。希望格力啊、董大姐啊，不要像网红超市一样起诉你，居然说不好。大家还记得吧？就是应该是多少年前吧，具体多少年我也不记得了。也就是这个格力电器的这个大股东啊，他本来是珠海国资委，应该是珠海国资委控股这个珠海格力集团，然后格力集团在城市是格力电器的就上市公司啊，格力电器的大股东。有一年呢，在这个应该是对吧，董明珠的这个或者叫撮合之下吧，珠海国资委好像以400亿的价格把他的股权全卖掉了，卖给了应该叫高瓴资本吧。大家也知道，像这么大笔交易啊，这个中间也就是说高瓴资本愿意进来接这个珠海国资委的盘。首先第一个，对珠海国资委来说，这笔交易非常合算，也简直是占了大便宜，对吧？你现在再看看它股价，也就是珠海国资委卖了个好价钱。那这么大一笔交易啊，那个高瓴资本能进来，高瓴资本它是融资的吧，它那个钱也是融资来的，进来这个大家也明白，进来人家是有所图的，他高瓴资本他不是要控制格力电器，控制这个格力电器对他没有意义，他叫财务投资者，对吧？我来投5年，投几年，我现在是10块钱进来的，到时候15块出去，或者20块出去，或者综合算下来，对吧？你每年还分红，我综合收益达到18%、50%，对吧？我跟我的投资人有交代，他这个就是一个生意的逻辑。那像高瓴资本进来，他是需要有保障的。他不会自己一拍脑门，说闭着眼进来买，这个是姚老板干的事情，大家记得吧？姚老板进万科那是闭着眼进去强买，你管理层不同意，我强行在2级市场收购，最后双方闹得不愉快。这我这么一说，大家就明白了，就是为什么高瓴能够很顺利的把珠海国资委的股份给买走，那肯定是有管理层在里面运作，甚至有某种承诺在里面。如果管理层不配合，就像那个万科的王石、郁亮他们不配合，你姚老板就拿不走，最后闹得一地鸡毛，最后是深圳地铁出来成了大股东，现在还在擦屁股呢。所以说啊，我们有的时候你对比分析啊，你发现珠海国资委这出去人家是占了大便宜，深圳国资委进来这是吃了大亏啊。同样啊，高瓴资本进格力电器是不是吃了亏？因为格力电器和万科都一样，都是房地产，对吧？一个是房地产行业，一个是房地产下游，跟房地产深度绑定的，所以你可以放到一起分析啊。所以我这么说什么意思呢？我没有任何证据啊，没有任何材料，我只是合理的推断。那高瓴资本进入格力电器啊，把这个股份从那个珠海国资委手上拿下来，那肯定是以董大姐为首的管理层的这种叫同意或者叫默许配合，甚至啊，高瓴资本恐怕跟董大姐之间有某种这种协议。你看啊，高瓴资本作为大股东，他作为财务投资者进来之后，他并没有控制格力电器，对吧？格力电器还是由董小姐来掌舵，这个就是一种他们之间的安排。完了之后，董小姐肯定是通过这个员工持股啊，或者持股平台，她也有格力电器的股权，但是她的股权跟那个万科的管理层股权一样，它不足以啊控股。万科的管理层就是以前的管理层啊，他也通过持股平台啊，对吧？也持有这个万科的股份，但他不是大股东啊。这个董大姐也一样，所以我个人分析啊，她跟这个高瓴资本之间应该有某种默契，甚至是
对赌协议，就像王健林跟那些资本之间的对赌。我告诉你，任何资本运作都有对赌，否则高瓴资本那么傻，我花400亿进来玩是吗？完了我还不控股，对吧？董事长还让你来干。所以他们之间应该有某种承诺，就是说，哎，几年之后这股价不低于多少，收益率不低于多少，好让这个高瓴资本能够顺利退出，对吧？当然我们不知道细节，我只是说这种思路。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出，这是董小姐她不能退休的原因。她为什么退不了休呢？哎，很多人说啊，这家伙70岁了还在练拳，这个我在以前节目分析过吧，他是迫不得已。你说他缺钱吗？他目前是不会缺钱的。但如果这个对赌协议输了的话，他恐怕就是身无分文，还负债啊，就跟王老板是一样啊。所以他要对这个股价负责啊，他要让这个格力电器要蒸蒸日上，对吧？要走上坡路，股价一年比一年高，对吧？分红一年比一年多，这样作为财务投资者高瓴资本他才能交代啊。现在高瓴资本是赔得一塌糊涂啊，所以我认为啊，这个董大姐她现在没有办法退休，说拍拍屁股一走人，你们爱咋地咋地。他董大姐是走不了，所以他现在焦虑啊，所以他把格力电器的各个什么门店是吧，改成什么董明珠生活馆，你以为他喜欢是吗？都是为了股价，所以他不计前嫌，对吧？要把这个孟羽童搞回来，两人合体直播，这都是为了流量，这就是流量焦虑啊。所以我觉得啊，你天天看我频道的人，看我节目的人应该知道，对吧？你分析这些现象，实际上都是流量焦虑啊。你看那个刘强东从幕后啊又回到前台，开始骂自己的员工不是兄弟，对吧？你没有业绩，你怎么好意思称兄弟呢？完了之后自己对吧，搞外卖，然后去送外卖，然后跟那些骑手半夜吃火锅，那都是为了流量呢。完了之后他宣布啊，京东的骑手都上社保，你别管他上多少，对吧？他上1万个人他也上了。京东外卖搞堂食，对吧？叫品质堂食等等啊，它都是为了流量焦虑啊。这现在是个自媒体时代，你自己不宣传，你指着别人宣传你什么？你看看小米那个雷军，对吧？顶着骂名，硬着头皮还得出来宣传，没有办法啊。所以为了流量，这个董明珠实在没招了，对吧？再把孟羽童叫回来，你看看孟羽童走有一波流量，现在回来又有一波流量，至少你看现在很多媒体嘛，关注就是流量，至于这个流量有没有用，那以后再说了，对吧？这个董明珠和孟羽童合体直播到底能不能带货啊？会不会翻车？粉丝网友认不认？这都是个问号啊！我个人觉得我不看好啊，因为他们这个太狗血。说实话啊，所以说我说半天什么意思？就是叫董大姐跟孟小姐两人都是为了流量，是没有办法，为了流量不寒碜。你不管怎么说，他是什么原因，他总想把格力搞好一点，总想格力的股价往上走，对吧？总想格力能够回馈投资者啊。这个所以说这个董大姐经常说一些出格的话，她也经常挨骂，对吧？这个董大姐在网上叫亦正亦邪，舆论对她是，对吧？褒贬是不一的。有的人觉得董大姐好，她每次这个开什么人大会，她的提议，对吧？什么降低什么个人所得税的这个提高免税额，提高这个韭菜的工资等等。但是也有人批评她呀，对吧？他说留学生里面的因为有间谍，所以格力不用留学生，这个招人一顿骂，这都是正常现象啊，对吧？有人喜欢他，有人骂他，褒贬不一嘛。我刚才也说了啊，格力无论是空调还是小家电，品质质量应该没什么问题啊，这跟其他的美的啊、海信啊，我应该都差不多吧，一个水平吧。但是格力确实走起来好像更加艰难，这个跟董大姐本人有关系。说到搞流量啊，实话实说啊，这个董大姐没有把流量搞明白，这一点她确实要向这个网红超市啊，要向这个教父学习啊。说到搞流量啊，那网红超市那教父那绝对是这个他们的核心竞争力就是流量，所以我觉得董大姐啊，她跟孟羽童合体直播，这个恐怕解决不了问题。她应该虚心的啊，向网红超市学习，学习人家的这个怎么搞流量，怎么样能天天上热搜。大家想一想，是不是道理？就是如果对吧，格力的董大姐，她不就是想要流量吗？想让格力卖的更多一点吗？对吧？那你现在搞流量这个手段是不行的，对吧？你得虚心向网红超市、向教父学习怎么搞流量，要学它的内核，就是它的核心竞争力是流量，不是什么其他的，把这个玩明白。对吧？你比如说啊，从现在开始包装董大姐的人设，对吧？董大姐现在给人的人设是锋芒毕露，是不是啊？这个一个强势的企业家的形象，这个不行的，对吧？你得包装自己，你有大爱，你没大爱怎么行呢？对吧？你看这个教父的标签就是大爱，你说董明珠的标签能贴大爱吗？所以这一点就欠缺了，所以这个他要这块要改进。
怎么样让人一说董小姐、董明珠，马上就想到了大爱。这个确实啊，这叫人设。虽然董大姐啊，她对格力员工也不错，是吧？她什么给员工啊盖房子啊，提高员工工资啊，提高员工待遇啊，等等啊，这是董明珠自己宣传的啊。但是你还是没人家教父宣传的好。当然了，这个董明珠有自己先天不足，这个我以后再说。她没有办法像那个教父这样的洒脱，因为格力电器是上市公司，它一切都要有审计，对吧？它那个所有的数字啊，你可不能张口就来啊。那教父是可以张口就来的，所以这个就是董小姐她确实有先天不足。对吧？你说的任何数啊，那经过第三方审计，对吧？你要是胡说八道，那股民可以告你啊，交易所会查你啊，证监会会来，对吧？给你发立案通知书啊。那你交付超市，他可以随便说啊，满嘴跑火车不要紧的，反正跑出来火车，他的粉丝都认的，对吧？说出来都是大爱。哎，我这么一说，他不会告我吧？我现在小心谨慎呢，对吧？所以说，这个第一个，这个董大姐虽然啊，在给员工待遇这一块，给股民的回报这一块也做了很多工作，但是你这个大爱的标签没贴上，那就是不行。第二个呢，没搞个总裁班，这个又差了一步，对吧？你这个作为格力电器的这个，对吧？主要的领导者啊，当家人，你应该，对吧？联合什么美的啊，这个海信啊，这些造空调的，你搞一个什么，对吧？总裁培训班呐，董大姐当校长，然后这个美的的当这个老板当班主任，海信的老板当这个，对吧？辅导员，你可以讲中国制造业故事啊，你把中国的那些制造业那些小工厂、小老板都叫过来，卖电器的、卖电视机的，对吧？都来上课啊，学习啊。要不然你不当教父能行吗？你得包装自己啊，对吧？你把自己打扮成一个教父啊，金手指。所以这一点啊，这个董大姐又落后一步啊，稍微差点事。众人拾柴火焰高，对吧？你把大家都叫到一起，你这样你就容易上热搜啊，大家每个人都合力啊，对吧？你老搞这个独狼战术是不行的，对吧？你一个人单打独斗那哪行的？你董大姐把格力治理的这样，你得传道啊。对吧？人家传道几十年，你这70了，你还不传道？你准备什么时候传道啊？所以说这个大意了，慢了一步。但是现在70传道也来得及啊。第三个就是什么呢？第三个，你看董大姐她又落后了，你得帮人家爆改呀，对吧？你把这国内那些小加工厂，对吧？那造电视机的，那造什么乱七八糟厂子多了，浙江、广东那边很多这个制造业工厂生产小电器的多了去了，你去帮人家爆改呀，爆改不就有流量了吗？你看这他又没学会。你去帮人家爆改，然后把你的格力电器，对吧？格力的小家电、格力空调放在人家那卖，然后你说我不赚你钱，我给你成本价，我格力空调我成本价是2800，我给你也是2800，甚至我倒贴点运费，对吧？你卖3400，这中间差价600，就算我支持你的，哎，这就是我无偿啊，所以出钱帮你爆改。你看看他不会这一套，那你说能行吗？我这格力空调这么畅销，对不对？然后这个董大姐她就不会借鸡生蛋，所以你这么一比，你发现她跟教父那差的不是一个量级啊。那教父他就不愿意扩张，你看他不开连锁店，他知道开连锁店，对吧？出去就丢人，遮羞布就遮不住了。这个董大姐偏不信这个邪，自己到处开店，完了把名字改成叫董明珠生活馆，你这犯了兵家之大忌啊，对吧？你这靠流量搞的，你是搞全国流量，完了之后你到处开店，你成本越来越高啊，你流量就那么多啊，你看，所以他就跟教父两人完全相反，他就没有掌握教父这个精髓。你看教父他就是在4线城市坚决不出击，对吧？人什么上海开啊，这玩意儿越开越赔钱，因为他那个网友已经说得好嘛，圣地只能有一个，圣城也只能有一个，你全国到处都是圣城，那信众往哪儿跑呢？信众就那么多啊，所以你看你回头看看董大姐是不是走了弯路？他把全国各地的这个格力电器的这个门店，他给改成董明珠生活馆，又招一顿骂，是不是招一顿骂？董大姐要做的是赶紧把全国各地的这个他自己掏钱的或者加盟的这些什么所谓的生活馆赶紧关门，一关门成本就低了。完了之后你给别人爆改呀，对吧？美的的这个经销商门店或者其他的小品牌门店，你帮人家爆改，然后把你的空调放里面卖，完了之后你说你宣传你花了多少亿，不会玩这一套啊。所以你看啊，这个同样都是搞流量，这个董大姐这个她没搞明白，因为你的流量非常宝贵，就那么多。你流量只有那么多，你在线下开那么多店，开的店越多，成本越高，成本越高越赔钱。哎，你看这就是为什么山姆、开市客、什么奥乐奇，那全国到处开店。山姆跟着全国开了60多家了，还要开，人家到处扩张。网红超市呢，他就反正不出那个4线城市，因为大家发展模式不一样，对吧？山姆、开市客、奥乐奇，人家靠的是供应链管理。
到哪儿都一样，他店开到哪儿，供应链跟到哪儿，标准化的管理。网红超市呢，它靠的是对吧？宣传，靠流量，靠情怀。它是靠引流量，所以它必须要天天上热搜，隔一天上一次热搜都不行啊，马上就睡不着。你看看是不是天天要上热搜啊？今天是让高管出来说话，明天这个教父说，哎，我退网，过2天教父又出来了，我又上网了，过2天教父我又退网了，他就跟闹着玩一样的，对吧？一会儿上网，反正都是流量，都是上热搜。完了之后，教父说了，我把这公司我捐出去，我要退出这公司，上回热搜。这个啊，董大姐应该学习，董大姐明天也说啊，我马上退出格力电器，你看看他能不能上热搜，也会上热搜。完了之后过2天说我又回来了，我又当董事长，又上热搜。但是有一点啊，我刚才已经说过了，董大姐她的缺陷是格力电器是家公众公司，你不能胡说八道，一切都有规范，有人监督。哎，网红超市那就随便了，对吧？他想怎么说。所以说啊，我觉得这个董明珠啊跟孟羽童合体直播，第一个是反映的流量焦虑，包括那网红超市一天不上热搜那不行，这就是流量焦虑啊。流量越来越贵，尤其是网红超市，那更焦虑，因为大家越来越疲劳，对吧？因为它没有什么新鲜玩意，情怀也差不多了。全国人民啊，有情怀的啊，坐着飞机，打着高铁，哎，跑到那么个4线城市买东西的越来越少了。这种犯傻行为啊，这个难以为继。毕竟经济也不太好啊，对吧？脑子不太正常的人，毕竟越来越少了。第二个，那个山姆啊、开市客、奥乐奇这样的，包括国内的很多啊商超也在奋起直追啊，对吧？这尽量弥补诚信还有食品安全这些缺陷。网红超市这个宣传的点是越来越少了，这个消费者最终还是拼性价比、拼价格，对吧？你那什么玩意卖那么贵，1次2次可以为情怀买单呢，买1次可以，你让我一辈子为情怀买单，关键口袋它不允许啊，没那么多钱呢。再说了，现在我去山姆，我去奥乐奇，唾手可得，性价比更好，质量安全更有保障，对吧？这些外资品牌如果他敢卖这些劣质的，那咱们不得告他呀？一告一个准，全国人民都帮你。网红超市你敢说他吗？说了全国人民都告你。所以说啊，我一直说，等到这个山姆啊，这个奥乐奇、开市客越开越多，随着这个国内啊这些零售渠道、卖场诚信越来越高，品控越来越好，那些装神弄鬼的那些什么网红超市，它就要走下神坛啊，流量就玩不下去了。一个超市你就好好经营就完了，你为当地啊带点税收，解决一些就业没毛病。你非要把自己往神坛上送，就那么喜欢做神呢，对吧？你价格贵不贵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卖真东西，哎，有人愿意那就让人去呗，对吧？你非要把自己打扮成神，还要传道，你传什么道呢？人民日报都说了啊，没有什么的时代，只有时代的什么什么，对吧？你能够脱颖而出，仅仅是因为反衬这个社会啊，食品安全是个问题，商业诚信是个问题。但这些问题得到解决之后啊，你的空间就没有了，就这么简单，对吧？零售拼的还是性价比，还是供应链管理啊，零售啊还是靠本地消费者复购。我没听说一个商超是靠全国人坐着飞机打着高铁去买，商超还是服务本地。一个商超居然85%、90%的消费者是外地的，这种现象能持续多久呢？这叫不可持续。其实如果真的有一个负责任的啊会计师事务所给他审计的话，那个审计报告意见类型啊，恐怕都要加上一个强调事项段，就是对他的可持续经营能力啊表示怀疑。所以最后我们还是要说一下这个董明珠啊，董明珠这个人呢，确实舆论褒贬不一，但是人家有的时候体现的还是一种心直口快啊，总体上还是希望把格力搞得更好。他现在搞流量直播也是没有办法。他的做得好的，对吧？咱们给他鼓鼓掌；做得不对的，说得不对的，咱们就应该质疑，对吧？你搞流量，你就得接受流量这种带来的，对吧？质疑。你自己玩流量完了之后，不允许别人质疑，只准说好，鼓掌，这怎么可能呢？对吧？小米现在就是处于翻车状态，流量反噬。所以说啊，对吧？那些以流量这个千方百计搞流量的，你还要做好心理准备，对吧？成也流量，败也流量。如果你要以流量为核心竞争力，那你就得尽善尽美，一点瑕疵都不能有。一旦你有瑕疵，一旦你出了纰漏，马上啊，这个流量它就会放大，一夜之间翻车也是有的。现在那些黑小米啊，最起劲的都是小米的铁粉，曾经的都是小米的深度粉丝啊。所以我认为啊，把这个教父啊从神坛上拉下来的不是我这样的人，而是现在无脑支持教父的人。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